东河乡公所在父亲节的前夕举办了模范父亲的表扬活动，现场也有设置摊贩区，只要是涉及在东河乡的乡民就可以免费领取饮食券，在现场摊商消费。同时当天也由县府办理了艺术下乡的巡回活动，邀请乡民们一同享受在音乐的氛围当中。市集上人来人往，民众一路逛，看有没有喜欢的食物。而这不单单只是摊贩摆摊，而是东河乡公所所主办的模范父亲表扬活动。东河乡公所特别在父亲节前夕举办模范父亲表扬活动，当天活动只要是涉及在东河乡的乡民，就可以免费领取饮食券，在现场摊商消费。恭喜我们今天的我们当选我们的模范父亲的所有的。各村的模范父亲，我们所有的爸爸们啊，过两天就是父亲节了，也祝福我们所有的父亲，大家父亲节快乐。其中当天也是台东县文化处所办理的艺术下乡巡演活动，邀请多位歌手，让乡民一同享受在音乐氛围中。县政府举办这一次的活动，那我们刚好借这个机会，借这个机会啊，一起来邀请我们的。模范父亲一起来欣赏这场晚餐会啊，这个县府的文化处举办的。活动当天吸引不少乡民前来参加，也透过活动让乡民享受音乐以及吃得开心。东河乡公所表示，在享受活动同时，也祝天下的父亲父亲节快乐。记者团这里东河乡报道。